小白牛露齿笑。这只对镜头微笑的白色小牛，昨天出现在台东太平溪畔，默默跟在妈妈身后喝奶，在牛群的包围下，悠闲在草皮上吃草休息。身穿红衣的记者引起牛群骚动，被追着跑回车上。小白牛见记者抱着机器仓皇逃逸，并对镜头摆出类似微笑的表情。台东县动物防疫所推测，这只小白牛可能是白子水牛。看这个耳朵，应该是牛，也有可能是白子啊。但是我们在水牛身上，我几乎没有看过有白子的。动新闻台东报道。